搅拌车给你。谢谢小挖机。好大的风呀，我快被刮跑了！搅拌车赶紧放开气球，不然你会被拽上天的。可我舍不得呀，搅拌车被风刮跑了，我得找人救它。叉车叔叔，搅拌车被风刮跑了，你能救救它吗？我是工程车，你应该去找救援车。谢谢叉车叔叔。救命啊！挖掘机，快上来，我带你去医院。谢谢救援车。救援车，搅拌车被风刮跑了，你能救救它吗？我是陆地救援车，你去找消防飞机帮忙吧。谢谢救援车。消防飞机，搅拌车被风刮到天上去了，你能救救它吗？我这就去救援。小搅拌车，放开气球，我来救你。消防飞机，谢谢你救了我。搅拌车，风大的时候尽量不要在户外玩气球，很危险。如果遇到危险，要学会放手。我知道了，谢谢飞机叔叔。